机械战警104键2.4双模，全新赛级体验上新，超强持久续航能力。其他键盘有的它都有，双色注塑键帽，引体小工程设计，还有可调的呼吸灯，全金属面板设计，多个版本可选。有线模式下还能一边充电一边使用键盘。内置1900毫安锂电池，无线2.4克稳定传输，10米有线传输范围，采用了104全键无冲设计，支持多种游戏的复杂操作，毫无键位冲突的困扰。内置电竞游戏芯片，引体工程学悬浮键帽弧形线位，双色透光键帽，字符不仅耐磨，还不易打油，磨砂金属面板不生锈，防剥落抗腐蚀，黑色17种混光灯效，他们有的你也会有。就这键盘还不贵，白色冰蓝光版，女友见了会心动；白蓝白冰蓝光版，送前女友都会成功回归。黑色混光版让罚跪的人跟舒适。不说了，看完记得点赞，我先去适应一下给你们跪着的姿势。